求你的帮助。如果你想要进到这个美好的国度里，你愿意邀请他进到你的生命中来掌权吗？如果你心里有这样的渴望，想要邀请你，今天把你的手举起来，我要为你来祷告。谢谢，可以放下，谢谢。主耶稣，谢谢你，即便我们每一个人都不完美，我们生命中各自有各自的缺角，我们背负的可能是各样大小不同的重担，但是你却说，都来吧，因为你有能力，你有这样的爱，要来医治，要来修复，要来为我们承担这一切。主，谢谢你，你是那一位能力比这一切，比我们生命中一切的难处都更加大有能力的神。今天就求你来，用你的爱包围我们，用你的慈爱来引导我们进到我们的生命中。让我们今日就在你的国度里，经历你国度的丰盛和美好。因为我们知道主啊，你国度的大能是远超过这世界，还有我们自己的一切限制、一切缺乏、一切软弱的。主啊，知道在你不可能要变为可能。求你就加添我们这样的信心，来仰望你，来依靠你，因为我们每一天在我们生活中，在我们的难处上经历你丰盛的恩典。谢谢你，将天国赐给我们。谢谢你，这位爱我们的主，要奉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那我现在要来请问，我们这边有哪些人，本来你今天来之前你就是基督徒的，你本来就是相信耶稣的人，可以跟我挥挥手吗？跟我挥手。好，那么亲爱的基督徒朋友们，我想我们都知道，我想大家都应该都知道吧，应该就知道耶稣会在应许他要再来。但是你知道吗？在这段等候的时间里，我们不只有责任去见证他的爱，他更是差派我们，如同当初他差派他的门徒出去一样，他要我们带着这个好消息，带着天国的能力出去，靠着圣灵，让天国的能力释放、医治、安慰、修复我们所到之处。有一天呢，门徒问耶稣说：“神的国什么时候来到呢？”耶稣对他们说：“神的国就在你们中间。”我们不只是等候着神国到来，知道吗？我们就是天国的彰显，我们就像一根管子，是神的能力，还有神温柔的心意，要流入这个世界的管道。耶稣说：“我所做的事，信我的人也要做。他要赐下圣灵，我们就必得着能力。”想问，不知道你愿不愿意接下这个应许和差遣，去做像耶稣那样，叫被掳的得释放，叫瞎眼的看见，叫受压制的得自由。也许你觉得自己做不到，但是不用害怕，因为要成就这事不是靠着我们自己，他已经应许，他要赐下圣灵，我们就必得着能力。是神的灵要亲自做他自己的见证。你是否愿意让更多人透过你，得以经历天国的丰盛和自由？也愿意吗？
生活好难，生命好难的时候，如果现在没有的话，就未来有一天你会碰到。当那一天来到的时候，当我的那一天来到的时候，我想到，当我觉得生命不再这么多的苦痛，不再值得，好像不值得我们再去努力跟期待什么的时候，记得他活着，他为我们成就了这一切。那一切现在看起来在逼迫你、在压制你、在让你感到痛苦、心碎的事情，不算什么。他要为你来得胜。因为我们一起来唱这首歌的时候，就真的知道为什么我们可以有盼望，为什么我们可以开开心心的、快快乐乐的，为什么即便面对着许多不可能的事情，面对着混乱的世界，我们却还可以有盼望。因为我们一起来唱这首歌。当我们看着自己，看着我面前的难处，觉得我不行的